气象局今天下午向全国47个地区发布了热浪1级和2级警报，其中玻璃市和宝佛拉响了橘色警报，预料会连续3天高温达到摄氏40度。与此同时，气象局也预料季候风过渡阶段估计会落在这个月底或4月初，所以炎热干燥天气预料下个月会开始减缓。气象局长莫哈默希尔米发文告指出，在季候风交替阶段，半岛将受到来自各个方向的弱风吹袭，短时间内会有暴风雷雨天气。这种天气一般会在傍晚和凌晨出现在半岛内陆地区、沙巴西部和沙拉越中部，进一步导致山洪爆发、树木倒塌以及建筑物受损。民众受促提高警惕，并时刻留意气象局透过官方网站、MyTracker 应用程式和官方社交媒体发布的天气预报和警告。